回顾2020真的是不平凡的一年，富华能够在严峻的疫情下撑过来，我们衷心的感谢我们所有的政界朋友们对我们的支持与鼓励。我们坚信呢，新的一年一定会更好，会同仁一起拼，再创新的佳绩。最后，2021富华全体同仁祝大家，新年快乐，新发财，龙年行大运，新年快乐，牛年行大运。富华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牛年行大运。富华富华，富贵向前冲。